我叫江彻，给老婆当了5年的舔狗，最后老婆被岳母送给了金主，我也被扫地出门。你觉得你配得上冰瑶？但现在我们已经不合适。听到了吗？以后别再继续纠缠冰瑶了，免得大家都能。我要你跟冰瑶离婚。李冰瑶，30年河东，30年河西，莫接少年仇。检测舔狗，钻石王老五系统绑定中，您的逆袭人生即将开始。系统？你是说像小说写的那样？没错，本系统全名钻石王老五系统，旨在帮助被甩的舔狗宿主看到未来7天发生的任何事，协助宿主实现人生的逆袭。系统新手大礼包下放中，请宿主查收。这是真的？这不是吗？有了系统，我就可以逆风翻盘。系统，领取胜利奖励。宿主亲属病危，请宿主做出行动改变走向，剩余情报将在稍后发放。亲属病危。畅儿，你爸出事了，你赶紧来市第1医院。妈，什么情况？好端端的，怎么会出事呢？家里的灯泡坏了，我想着等你回来修，可是你爸怕麻烦你，就非得自己修，结果一不小心就从梯子上摔下来了。这些年，我一直忙着照顾李冰瑶一家，却而忽略了我真正的家人。他们是件老爱，而我却……江彻，你可真是枉为人子啊！阿彻，你爸万一……妈，没事啊，有我在，不哭。对了，你把我爸送来的时候，医生怎么说？医生说你爸是脑溢血，需要尽快开颅做手术，手术费需要30万。30万？阿彻，你的脸色怎么那么白啊？是不是手都紧了？妈知道你这些年也没上班，不过冰瑶不是开了一个公司吗？这30万怎么会？要是让妈知道我离婚了，只怕是会更担心吧。没事，妈，30万而已，我回头跟冰瑶说一声啊，问题不大。妈知道你跟冰瑶也不容易，如果你们手头紧的话，那就算了。妈再找亲戚们借借，别因为了我们影响了你们的感情啊。妈，没事儿，钱的事儿啊，你不用操心。你们养我这么久，这些都是我该做的。哦，对了，医生说这个钱最迟什么时候交？医生说最多宽限3天。好，来。儿子，妈，放心，我不会让我爸出事儿啊。系统，既然你说你能帮我逆袭，那就证明一下吧。系统，领取剩余奖励。奖励已下放，宿主获得球赛情报1份。2018年世界杯小组赛将于明日开赛，其中帝国队对阵 H 国队的比赛结果为帝国0-2负于 H 国，该场次胜负赔率高达150倍。150倍赔率，那我投1万块，岂不是能赚150万？我现在就买。经系统推算，本方案成功率为0%。亏你还是一个系统，这个账都算不明白。完了，我刚忘了，刚被赶出家门，我这身无分文的这……哎，有办法了！哎，有办法了！啊喂，安心贷吗？对，我要借钱。
借多少？10万。你给我多少，我说多少。你放心吧，我包还的啊。喂，放心借吗？对，我要借钱。你跟安心带是一家，那有什么关系？你借给我嘛，对吧？我又不是不还。哎，行。他是不是疯了呀？借这么多黑贷款，他不怕还不起？估计是命不久矣了，马上就要一命呜呼了。钱这不就来了吗？走，去买彩票。又输了，这月退休金都快搭进去了。不是吧？早知道买 M 国，谁知道这阿国这么拉胯。小伙子，买彩票啊？看看要点什么？咱这儿齐全，福彩3D今天开奖，双色球明天就截止押注了，体彩大乐透奖池还翻倍了，要不试试运气？老板，现在正是世界杯，你觉得我会买这个？我来肯定是买足彩。小伙子懂行啊，那你瞅准买哪一场了吗？今天有2场，第一场 B 国对 T 国，第二场 D 国对 H 国，这可是大热门，好多人都等着押注 D 国呢。小伙子，听书一句劝，买帝国准没错。帝国可是上届冠军，硬实力在那摆着了。H 国顶多算个中游，这局稳赢。对呀，昨天我就是买的帝国胜，虽然赔率不高，但是胜在稳，总比买那些冷门啊。就是这个理，帝国的团队和教练阵容都比 H 国强。你要是买帝国，我帮你算赔率，保证不亏。买多少？500还是1000？我不买500，我也不买1000，我买20万。小伙子，你没开玩笑吧？这20万也不是小数目，足彩的风险大，你也知道，万一赔了，就是啊，小伙子，你是不是疯了？这20万可不是零花钱，我这一辈子都没见过这么多钱压在球上。帝国虽然稳，但也不是100%赢啊，万一爆个小冷平局，你这钱可不就打水漂了吗？我就买20万，而且啊，我这20万不是买帝国赢，不买帝国，那你买谁呀？难道你要买 T 国？但是 T 国跟帝国也不一场呀。H 国赔率高，我就买 H 国赢。小伙子，你是不是不懂球啊 ？H 国队的实力怎么能赢得了帝国？这比登天还难啊！小伙子，你不会是和谁赌气了吧？你以为20万翻倍能赢3000万吗？这20万投进去，大概率连个响都没有。你听我的，改回来，别买帝国，要么买平局，再不济买其他场次。各位叔伯不用劝我了，我心里有数。常听人说，比分反着买，别墅靠大海。今天我就要试一试，这别墅我能不能靠得上？疯了，这小子真疯了！来，老板，扫码付款，稍微快点啊，我要去医院看我爸。好吧。哟，这不是我这个吗？怎么啊？被我姐甩了之后，觉得自己不服气，想靠彩票出人头地了。呀，这不是我前姐夫江彻吗？怎么在这儿跟一群老头接着买彩？啊，你这是离了婚没了经济来源，想靠这个发横财？浩哥，这就是你说的那个窝囊废前姐夫啊？可不是嘛，以前在家就是个主妇，现在离婚了，估计连饭都吃不上了，居然还有钱买彩票，你这钱该不会是带来的？带了多少？说出来给大家听听。是带的，也就20万。20万？不是，江浙你疯了？你懂穷吗？就敢带20万？真是穷疯了，连什么梦都敢做。你要是没钱，可以跟我说嘛，这何必去带呢？把地上的钱捡起来，这算我赔你。
老板，剩下的钱都买 H 国营。神经病！人看你输光裤子那一天。冰瑶，听说江彻他爸突发脑溢血，正在医院等着手术费。江彻好像到处在筹钱。这些年，江彻一门心思照顾我，连他自己父母都顾不上。现在叔叔出事儿，姐，我刚刚路过彩票店，你猜我看见谁了？谁啊？江彻，他跟疯了一样买足彩，专挑赔率高的买，就赌 H 国赢帝国。这小子没钱买，专门去贷款，那可是20万，简直脑子进水了。什么？20万？他把20万全投了？20万？他把20万全投了？啊！我在彩票店亲眼所见，估计这小子觉得一无所有，就想赌一把，看能不能一步登天。姐，要我说你跟他离婚就离对了，别到时候染上什么赌博的毛病，你到时候再有钱都得让人给你霍霍完。不行，我得劝劝他。姐，都这时候你管他废物干啥？这都是自找的。喂，江彻，你赶紧把那20万的赌注全撤了。你着急用钱也不能乱来吧？你知道贷款买球风险有多大吗？你说晚了，我已经买完了。而且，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我们已经离婚了。我买不买球跟你有什么关系？系统倒计时30秒。下半场比赛快结束了，帝国队还没突破 H 国队防线。江彻，你怎么这么固执啊？那可是20万，你要是输光了拿什么还啊？你做事情能不能考虑一下后果？行了，没什么事就挂了，我还要看球呢。不劳烦李大老板出清。系统倒计时10秒。系统倒计时3、2、1。球进了 ！H 国队再进一球，这我也买 H 国队赢了2比0 ，H 国队赢了帝国队，150倍，这可是整整3000万呢！乖乖呀，20万翻了150倍，这可是整整3000万呢！小伙子，你可是赚大发了！这何止是赚大发，这下我的人生就要开始起飞了。您好，您拨打的用户已关机。您好，您拨打的用户已关机，请稍后再拨。他把我拉黑了。他明明以前不是这样的，不过我们都已经离婚了，为什么我心里还是这么复杂？不行，我最后劝他一次。把你手机给我。爸，你醒了，来。爸，医生说手术非常顺利，再需要一阵子就能出院了。彻儿，辛苦你了。爸，你跟我妈生我养我这么多年，我尽孝是应该的。啊，对了，这个是我亲手熬的汤，来尝尝。儿子，是冰瑶吧？你过来照顾我们，他知道吗？别到时候又让他担心了。妈，爸，我跟你们说件事儿，我跟冰瑶已经离婚了。什么？离婚了？什么时候的事啊？怎么没给我们说呢？那你爸这手术费30万，你从哪儿凑的呀？坐，你坐。儿子，你该不会做什么违法乱纪的事了吧？妈，我没做什么违法的事儿。这不是前一阵世界杯吗？我呢就买了足彩，
我押 H 国赢 D 国，赔率是150倍，我投了20万，当时就挣了3000万。手术费我交完了，你看妈，这个呢是剩下的钱。3000万，这是真的？哎呦！爸，你看，这个呢是医院的缴费凭证，这个呢是彩票的存根，都是真的。我之前没有跟你们说我离婚的事儿，是怕你们担心。现在我爸手术成功了，我也是时候跟你们说实话了。好了，我全都明白。你这几年为了照顾冰瑶，放弃自己的工作，天天围着那个家转。虽然说在短时间内他能安心的创业，但是这时间一长了，他就不是那么回事儿啊！一个人在外面闯，一个人在这个家守着，这认知圈子，这时间长了，这都是不一样啊。所以说这婚姻出现了点问题也是很正常的，你也别太难过。这婚既然离了，咱的路得往前走，咱得往前看呐。你接下来有什么打算？总不能一直指着这彩票过日子吧？我打算先用这笔钱做一些投资，之前上学时候学的，我也没全忘。到时候等稳定了，我就接你们去城里，好好照顾你们。你照顾我和你妈，那是应该的，但是还有一件大事儿，你可不能给我忘了。你得赶紧抓紧找一个靠谱的对象。这事你不能总让我和你妈催你了。爸，我现在没心思说这些，我现在只想先好好赚钱，让那些曾经瞧不起我的好好看看我是怎么一步一步走向成功的。冰瑶，你这大忙人今天怎么有空约我喝酒？平时请你喝咖啡都得提前3天预约呢。最近公司事儿多，有点累，找你出来放松一下。累？你跟江彻那窝囊废离了婚，又跟孙大少走得近，按理说以孙家在海城的实力，你的事应该更顺啊，为什么会累呢？我知道了，你该不会还对江彻余情未了吧？我跟江彻虽然不合适，但是离婚是我妈逼的，而且跟孙大少来往也是他的意思。唉，而且他现在跟以前不一样了，不像是以前那个江彻。那你这意思是想吃回头草？那你还不赶紧去追他？我从不后悔我做的决定，而且我现在眼里只有我的公司。你好，我想问一下，这电视里播的是什么呀？怎么这么热闹？这是重播昨天世界杯的比赛 ，H 国队2-0赢了 D 国队，这是世纪大冷门，好多买足彩的都赚翻了。H 国真赢了，那江彻20万150倍，就是3000万。江彻怎么了？什么3000万？江彻离婚后贷款20万买足彩，压的就是 H 国赢，他足足赚了3000万。3000万！天啊，你的公司上市才值1个亿，你的意思是，他这么一操作，直接挣你1/3的身价？江彻这也太幸运了吧！不过要我说呀，运气这种东西也是靠不住的，不可能每次让他碰上，是不是？你说的对，我得提醒他一下。宋佳，借你手机用一下。你的手机呢？他把我拉黑了。都这样了，你还要管他？靠彩票赚钱太偶然，而且总中大奖，容易被人盯上。看来还是得找一个稳定的投资路子才行。喂，哪位？是我，李冰瑶。我不是都跟你说了吗？我们已经离婚了，你不要再给我打电话了。江彻，我是好心提醒你，
你现在有了钱，就好好存起来，别再买股票或者瞎投资了。投资市场远比你想象中要残酷很多的。我江彻以后是要饭还是穿金戴银，那是我自己的事儿，跟你没有半点关系。江彻，你怎么这么不可理喻啊？你以前可不是这样的，你。系统，帮我查看一下未来7天还有什么发财机会。系统查询中，检测到未来3天内蓝海科技股票将先小幅上涨，随后短暂下跌，最终逆势上涨300%，之后会出现大幅下跌。有点意思，那就投蓝海科技吧。请问宿主计划投资金额多少？当然是梭哈，3000万，我全投。投资成功。怎么了？他挂你电话了？冰瑶，其实你俩已经离婚了。过去的事就让它过去吧，不值得的。道理我都懂，可是我们俩毕竟谈了5年多了。哎，宋佳，我记得你不是在投行人脉广吗？能不能帮我留意一下他最近在投资什么项目？投资这种东西范围太广了，你看像什么股票、期货、外汇，这范围太大了，不好查的。这样，你按照我的思路来。江彻性格好强，肯定不会选择稳健收益的项目，就在外汇、期货还有股票里面查。这3样你帮我留意一下，有消息通知我。好吧，不过我先说好哈，我可以帮你查，但是能不能成不一定。这个东西你不要抱太大希望，好不好？只要你帮我查呀，肯定有消息。来。快，再加仓50万股，别让其他机构抢了筹码。王总，福海科技现在还能进，再晚就没机会了。您放心，跟着叶总走，肯定没错。我跟你说，这只股绝对能冲，叶总都重仓了。叶总，有个情况，刚刚查到一个叫江彻的散户，他购入的股票和您今早加仓的蓝海科技完全一样。还有人跟我一样，从这一堆垃圾股当中看中了蓝海科技。是的，叶总，您看，他昨天下午3点收盘前建的仓，而且是全仓买入，仓位和您的持仓比例几乎一致。3天后，这只股票会先下降一波，把那些不坚定的散户都清出去。你到时候派人盯着，看看他3天后会不会把股票卖掉，是选择割肉，还是能扛得住？好的，我立刻去派专人盯盘，有任何动向立刻向您汇报。江彻，冰瑶，你怎么才回来？一晚上不回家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干什么去了。现在孙少在追你，得注意点影响。妈，孙翔只是在追我，我又没答应跟他在一起，你用得着这么约束我吗？怎么没必要？他孙家在海城是什么地位？能看得上你是你修来的福气，早晚都是一家人。现在不注意影响，以后怎么融入孙家？喂，冰瑶，查到了，江彻把3000万全投进蓝海科技了。什么？3000万全投了？是啊，而且今天这只股票开盘就跌停了，他一早上就亏了300万。机构还预测接下来会有多个跌停板呢。不行，我得去找他，不能让他这么亏下去。你要去哪儿？你是不是要去找江彻？妈，江彻投了3000万在股票里，现在已经亏了300万，我必须去找他。3000万？江彻哪来这么多钱？难道是彩票？不可能啊！真让这小子走了狗屎运了。不行，你不能去，你跟他已经离婚了，他的事跟你没关系。3000万对普通人来说很多，但对孙家来说那就是9牛1毛。你要是敢去，我就跟你断绝母女关系。妈，叶总，蓝海科技已经跌到了支撑位，不少散户都在割肉抛售，但江彻那边
他一股都没卖。没卖？是啊，按常理来说，全仓亏损这么多，早就应该慌了，他反而稳得很。你去查一下江彻的住处，我要见他。叶总，您不再等等看他的后续走势吗？不用等，他能跟我在同一时间切入买蓝海科技，又能在最低点忍住不卖，说明他心里有数，知道这只股票会上升，甚至可能会跟我预期的一样，在最高点同步抛售。到顶点了，时机把握的刚刚好。3000万翻了3倍，9000万落袋为安。畅儿，看什么呢？这么开心？晚上想吃什么？妈给你做。妈，今晚咱们出去吃，你看我又赚了。9000万！畅儿，你也太厉害了！妈，以后咱们的日子啊只会越来越好。走，叫上爸，咱们吃好的去。好。叶总，您太神了！江彻刚刚在蓝海科技最高点把股票全卖了，和您卖出的时间分毫不差。查到他的动向了吗？查到了，在半个小时前，江彻在海城的最豪华的博悦酒店订了个大包厢，他应该是要带家人去吃饭。好，我知道了，你继续观察市场动态，我先出去一趟。爸妈，这家饭店的特色是帝王蟹和澳洲肥牛，待会儿我们多吃点。好，儿子，都听你的，咱们就尝尝。走。呀，这不是我前姐夫吗？怎么离婚后发财了，还敢来博悦酒店吃饭？江彻，你该不会是打肿脸充胖子吧？这地方的一顿饭比你以前好几个月的生活费，你付得起这钱呀？周新兰，你说话别那么难听好不好？我儿子现在有能力了，带我们来吃顿饭怎么了？有能力不就是走了狗屎运，买足彩赚了3000万吗？这转头又买了蓝海科技的垃圾股，估计这会儿亏得连底裤都不剩了。别到时候付不起钱，还得让我姐给你救上。我有没有能力就不用你们操心了。爸妈，我们进去，别让不相干的人影响心情。别这么着急走啊，不会被我说中心虚。什么情况？江彻，你窝囊废敢动手！经理，来，快过来！李少，请问是有什么事吗？这个人根本付不起账，他就是在这装阔的骗子，赶紧给我赶出去，别让他碍了我的眼。这不是李冰瑶的家人吗？听说她老公确实是个吃软饭的，原来就是他呀！你消息也太落后了，听说啊，他早就被李冰瑶拆了，现在最多就是个前夫。哼，就是他，经理你可看清楚了，这江彻以前就是我们家的上门女婿。天天在家洗衣服做饭，没赚过1分钱，全靠我女儿养。现在离了婚，突然赶来博瑞吃饭，不是骗子是什么？你别在这胡说，我儿子靠的是自己的本事赚钱，怎么就付不起账了？你不要在这血口喷人，知道吗？靠自己本事，哼，不就是买足彩蒙对了一次吗？我听说他把这3000万全部投进那个叫什么蓝海科技的垃圾股里，估计现在早赔光了吧？还在这装什么有钱人？经理，快把他们赶出去！经理，我姐是瑶池集团的李冰瑶，这你也听说过吧？今天如果这事办不好的话，你们酒店想跟瑶池集团合作，恐怕就……这位先生，实在是不好意思，要不您先出示一下您支付能力的证明，如果没有的话，还请您先出去。谁敢赶他走？
敢赶他走？那不是叶氏集团继承人叶君言吗？去年他操盘的几个项目回报率都超过了200%，他怎么会来？他怎么认识那个江彻？难道江彻真有什么来头？叶总，江先生是我邀请来的客人，你们谁敢赶他走，就是和我叶君言作对，和叶氏集团作对。江总，你是不是搞错了呀？这江彻就是个没工作的家庭主妇，以前靠我女儿养了5年，现在离婚了，突然走了点狗屎运。您怎么会认识这样的人？可别让他给骗了。我认识谁，还轮不到你一个外人来管。你们嘴中的废物，前段时间在蓝海科技股票上的操作，堪称神乎其技。在所有人惊恐割肉，机构纷纷撤退的时候，他精准持仓，又在最高点全部抛出。他的这份眼光和魄力，海城没有几个人比得上。江先生，幸会。叶总，您过奖了。我其实早就有留意叶总的操作，我们在蓝海科技上的判断几乎完全一致，也算是神识已久。江先生才是真的厉害，3000万全场梭哈，您的这份魄力我可比不上。要知道，当时连我旗下最资深的分析师都劝我谨慎持仓，您却能毫不犹豫。您对市场的这份决策力和判断力，我可比不上。3000万，全仓梭哈，这蓝海科技又涨了3倍，那不就是9000万？9000万，这不可能啊！这上面赶上我姐，她一个窝囊废怎么可能赚这么多钱？你但凡对股票的行业多关注一点，也说不出来这种丑话。蓝海科技的股票现在在暴涨，现在你还担心江先生付不起账吗？叶小姐，我们从来没有质疑过江先生的能力。够了，我不管你有什么方法，我不想再看到他们俩。明白，明白。保安，你凭什么赶我们走？把你们老板给我叫出来！江彻，你个窝囊废，你给我等着！把这2位给我请出去！放手！你咱是别太弄。抱歉，江先生，我外人出现，没有打扰你和叔叔阿姨用餐吧？多亏了你，叶总，不然我还要白费口舌跟他们争辩。就算没有我，江先生也能自己解决。您的能力才是最好的证明。哦，叶小姐，既然来了，那就一起吃个饭吧，人多热闹。好啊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正好我也想和叔叔阿姨聊一聊。江先生应该不会介意吧？我不介意，不介意。他有什么好介意的？都这么大年龄了，哪有那么多规矩？来，阿姨带你过去。你帮了他那么多，阿姨可得好好谢谢你呢。走。不是。啊！叔叔阿姨，这道和牛的火候刚刚好，你们尝尝。谢谢爷爷，你也吃，别光照顾我们了。来，尝尝这条鱼。来，好，谢谢阿姨。这才多久啊？妍妍都叫上了。妈，我也想吃。长那么大，自己没长手啊？要吃，自己不会夹呀？不是，妈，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我才是你亲生的妈。那可不好说，也不知道你随了谁。人家妍妍和你比起来，那可是强多了。阿姨，咱们好不容易一起吃顿饭，你就别说江彻了。好好好，听你的，都听你的。爸，你看他，看什么看？你妈说的不对吗？你看人家妍妍多会说话呀，而且跟你妈还投缘，也不嫌弃我们老两口。我劝你啊，赶紧抓紧点，主动点。爸，我们俩才刚认识不到1天，就是刚认识，这才要多接触，知道吗？有句话叫什么？犹豫才会败北。我跟你说啊，你呢总这样拖拖拉拉的，我跟你妈什么时候才能抱上大孙子啊？好，知道了。叔叔阿姨江先生，今天谢谢你们的款待，我还有事儿就先离开了。那行，阿策，快送送叶小姐，外面天黑，路上注意安全。哦，对了，
顺便给叶小姐再叫辆车。妈，人家肯定有车，那什么那呀？赶紧的。叶总，我爸妈就是比较热情，也没别的意思，你别介意。我看出来了，叔叔阿姨人很好，很亲切，和我家里人很不一样。正好和家里人在催婚，其实我们以这样的方式相处也未尝不可。不是你，我开玩笑的，你别紧张。对了，说正事儿，周末国际会展中心会有一个投资峰会，我想邀请你作为夜市的投资手和我一起出席。我对这种峰会不太熟悉，而且你也知道，我刚刚才加入了这个。向先生，以你的眼光和能力，一定能够帮夜市获得最高荣誉。只要你答应我，夜市的资源也会任你调动。好丰厚的报酬啊！这很难让我不怀疑你的真实目的，真的只是为了峰会荣誉吗？我确实有的私人原因，但我向你保证，绝对没有任何不正当的目的。江先生，只有你能帮我了，算我拜托你，一定要来好吗？好，我去。那我等你消息。峰会当日，我会派司机来接你。再见。唉，江彻呀江彻，这才认识多久啊，就被人说动了。唉，真是中了美人计，司令之婚。以前总围着厨房和家庭转，从未想过有一天会站在这样的场合，身边都是曾经只在财经新闻里见过的人物。人生的转变真是让人始料未及。江彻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在哪儿跟你有什么关系吗？我只是想关心你。李冰瑶，我们已经离婚了，你是以什么身份关心我？江彻，我也是为你好。这里面到处都是精明的投资人，卧虎藏龙的。你刚赚了点钱，别乱投资，到时候赔得血本无归的。李冰瑶，你还是这么傲慢。在你心里，你永远都是对的，而我江彻只是那个围灶台赚的窝囊废，就算赚到了钱，也是靠运气，对吧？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江彻，我只是不想让你走弯路。你根本不知道这投资圈的水有多深，你玩不过他们的。那就不劳您费心了，我的前妻。哟，这不江彻吗？离了婚还死缠烂打，真像个落水狗啊！江彻，你以为自己什么身份啊，就敢站在这种顶尖的投资峰会？以为自己穿件像样的西装就把自己当成投资精英了？依我看，还是围裙更适合你。围裙至少可以凭手艺让人吃饱穿暖，不像有些人穿金戴银却腹中空空，离了家族的光环，连条丧家之犬都不如。在我看来呀，你给我提鞋都不配。哼，嘴硬吧？以为自己买2张彩票，蒙对几只股票就把自己当成投资高手，不过是走了狗屎运的废物。以前靠女人养活，现在靠运气过日子，站得再高，也会跌下来。江彻，我知道你是想证明自己，但是靠运气得来的确实不容易。听我的，你赶紧回去。随你怎么说，就算我是靠运气，也比某些人靠家族也赚不到钱的强。你好，你不是觉得自己比谁都牛，比谁都厉害吗？也别在这儿耍嘴皮子了，敢不敢跟我赌一把？赌什么？看到那座奖杯了吗？按照峰会的传统，咱俩各投1只股，在封盘之前，谁的涨幅最多谁就赢。如果你赢了，这奖杯你拿走；如果你输了，输了又如何？如果你输了，我不仅要让你当着所有人的面承认自己是废物，而且给我下跪道歉。
孙少可是跟着宋少干了好几个大项的。去年那只医疗股，他们赚了近2个亿。这小子恐怕是不行的。江浙，别赌气了，快回去。怎么，怕了吧？你现在给我下跪道歉还来得及。好，我跟你赌赌。系统，帮我查询接下来半小时内涨幅最高且收益最稳定的股票。系统检索完成，银河生物即将发布新药临床试验成功的利好消息，将在15分钟后启动拉升，最终涨幅预计90%。同期热门股瑞科电子最高涨幅不超过18%，银河生物为当前唯一最优选择。江彻，别装模作样了，选好股票了吗？我可没时间跟你耗。看见没？这只卡里有3个亿，我准备全仓进瑞科电子。这只股我盯了1周，今天至少涨20%，稳赚。居然是瑞科电子！瑞科电子最近走势很猛，昨天刚获了行业创新奖，今天啊估计再升新高。孙总这眼光不愧是跟宋总混的，就是不一样。3个亿全仓，这魄力一般人还真没有。要是真涨20%，那孙少这趟峰会就赚翻了。不像某些人，就靠着运气赚了点小钱，也敢来凑热闹。听到没，江少？就你那买彩票蒙来的钱，敢跟我比？别到时候输的连给我提钱的钱都没有，丢人现眼。跟你比，你也配？先不说你能不能涨到20%，瑞科电子的增长是靠低价走量而堆的，后续乏力，涨幅再多也没用。你这3个亿投进去，赚的恐怕连我零头都不如吧？好，好，好，瑞科电子都不选，我倒要看看你选的什么神仙股。我选银河生物，也是全仓。江超，你也瞎了吗？银河生物都快跌了7%了，你还打算全仓入？我看你这是把钱往火坑里扔，纯粹的蠢货。还真是，银河生物从开盘就暴跌，到现在都跌了7%了。江彻这眼光可真是不行。孙少选的瑞科电子都涨6%，银河生物根本就不能比，他这完全就是在丢人现眼啊！江彻，算了吧，别为了一时意气风发，把全部身家赌进去。用我。你好，银河生物全部锁哈。江彻，你怎么还是这么幼稚？先生，抱歉，您的这张卡里只有9000万，峰会资金最低门槛是1个亿。听到没？9000万，连最低的门槛都不够，你还敢在这儿装大佬？我还以为你有多有钱呢，原来是连本金都凑不齐的穷鬼。谁说他没钱？江先生的资金我来补齐。叶君言，你知不知道他是谁？竟然敢帮一个废物！他是不是窝囊废，我自有判断。倒是你，与其在这里管别人的闲事，不如想想自己那3个亿会不会打水漂呢？你竟然敢这么跟我说话，你是不是忘了你是我表哥宋其实的未婚妻？你居然敢当场帮一个窝囊废出糗，你就不怕我表哥拿你叶家开刀吗？你有婚约？说来话长，以后有机会再跟你解释。他是我请来的投资手，我帮他那不是应该的吗？倒是你，一个只会靠表哥撑腰的废物，也敢在这里对我指手画脚。这里是1000万，加上江山的9000万，刚好1个亿，全部投银河生物。叶君言，你就等着这小子亏完，我看你怎么办。那就不劳你费心了，就算是亏，我叶君言也兜得起。好的很，我就等着看你血。要是真亏了，你可就一无所有了，紧不紧张？有什么好紧张的？我选的股肯定稳赚。连我都不敢这么肯定，他竟然如此自信，这个人真是越来越让人看不惯。
孙少眼光就是毒啊！这瑞科电子都涨了12%了，3个亿投进去，这都赚了3600万了。不愧是跟着宋少混的，就是不一样。可不是嘛！再看看江彻选的银河生物，都跌10%了，1亿本金只剩9000万，这差距也太大了。我看啊，有些人就是运气好，赚了点钱，真遇上正经投资还是不行。听到没，江彻？我选的瑞科电子已经涨了12%，而你的银河生物马上就要跌到9%了。看来给你再多的钱也没用，废物就是废物。叶君言，这就是你看人的水平。哼！涨了，银河生物涨了，就涨了0.3%。江彻，这点涨幅你也敢拿出来？谁胜谁负，这不明摆着呢吗？我看呀，你还是趁早给我下跪舔鞋吧，别到时候亏得连裤衩都不剩。那就等着看吧，好戏呀，躲在后头。跌了，又跌了30%，这只股票算是完了。还好戏在后头，我看是丑戏在后头吧。我看就没有比试的必要了吧，也别在这浪费大家的时间，是吧？江彻，现在收手还来得及，别再硬撑了。现在还能捞回点钱，你要是再硬撑的话，最后的钱都输光了。捞回一点，你未免也太抬举他了。江彻这废物手里的银河生物，早上刚开盘却跌了5个点，再过2小时他就亏得连裤衩子都不剩了。到时候别说捞钱，他还得欠商券违约金，到时候可就真得去天桥底下要饭了。听说江彻是最近才开始买股票的，前段时间买中了个蓝海科技，还真把自己当大佬了，还在孙少面前装腔作势，真是不知所谓。没那个发财的命呗，泥腿子就是泥腿子，妄想一步登天的结果就是翻下。叶总，现在这个情况，你还信我吗？我相信你，从我选择你的那一刻，就从来都没有怀疑过你。不是吧，叶君言，我看你是疯了吧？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护着他？什么大名鼎鼎的投资天才，我看你也不过如此。那就等着看吧。5、4、3、2、1，涨了，银河生物涨了！我的天啊，银河生物这是出了什么大利好了？1分钟涨了78%，这是要逆天啊！何止啊！你们快看新闻，银河生物刚刚发布了新药临床试用成功的消息，证明新药能治愈癌症。这下银河生物市值说不定会翻倍。收盘了，瑞科电子涨了18%，银河生物涨了90%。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是你，一定是你在背后搞的鬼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偷偷知道什么内幕消息？就等着看我难堪！你还没有那么大的脸，值得我算计你。当初赌约是你提出来的，现在该愿赌服输了。我记得你当时是怎么说的来着？如果你输了，你要当所有人面喊自己是废物，并且给我下跪，不酒席。放屁！明明说的是你赢了，把奖杯拿走。赢了拿奖杯，输了下跪舔鞋，你该不会真以为这两个是等价的吧？怎么，输不起了？什么敢做不敢当？明明约定就是这样。再说了，谁知道这小子背后搞的什么鬼？哎呦，孙少是想赖账啊！您这输不起的样子，可真是让人大开眼界。你还愣着干什么？这小子破坏现场秩序，快把他给我带出去！我看你们谁敢动他！叶君言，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护着他？你别忘了，你是我表哥宋七石的未婚妻，你现在跟一个外人合作对，不怕表哥生气吗？我的事情还轮不到你管。孙翔，你今天要是敢动他，就等着叶氏集团的报复吧。孙少这也太没风度了吧！输了就想动手，还拿宋少压人。不过这叶总也太护着江彻了，你说他们俩不会真有什么关系？叶君言，你别给脸不要脸，我表哥马上就到了，等他到了，看着你为了一个窝囊废跟我作对，教训你！你少在这里给我扯皮，真以为我叶君言是吃素的？行，既然我已经给你留好情面，不要的话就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
快上，把他们拖出去！保镖，慢着！他在紧张，为什么？难道是在怕宋七迟？表哥，你终于来了。江彻他作弊赢了比试，还让叶君言帮着他欺负我，你快替我做主。表哥，快教训他们！废物，这点小事还在这么多人面前丢人现眼。阿言，好久不见。这位就是赢了阿翔的江先生吧？这么年轻，眼光就这么独到，实在难得。难得什么？他明明是作弊赛，自己功夫不到家，就说别人作弊。峰会可是正经场合，是不是我不来，你就要直接动手了？江先生，我表弟年纪小，不懂事，才会立下什么赌约。这事儿办得确实不妥。阿翔，还不快给江先生道歉？对不起，大家都是来参加峰会的，以和为贵。希望江先生大人大量，不要跟他计较。免得说出去也不好听，你说是啥是吧？这人真是一张桥子，轻描淡写的就把赌约这件事接过去了，真不是个善茬。宋少说的是，按照峰会传统，赢得最高涨幅的人能获得年度股神奖杯。虽说江先生赢了阿翔，但这并不足以证明他是赢得最高涨幅的人。在场的各位都是投资界的精英，有没有人想跟江先生再比试一场，看看谁才是年度股神？既然大家都没想法，那年度股神奖杯就交给江先生了。江先生，恭喜！说起来，我真的很久没有见过像江先生这样锐气的新人了，一时间有些激仰。既然江先生赢了我表弟，敢不敢跟我再赌一把？不好意思，不感兴趣。叶总，我们走。等等，阿言，怎么说你也是我的未婚妻，众目睽睽之下就这样跟着江先生走了，不好吧？你先回去吧，这是我和他的事，我自己可以解决。这样才对嘛，阿言。只有听话的孩子才能获得奖励。这样，改天我上门拜访一下伯父，好好讨论讨论关于夜市发展的这些问题。你放心，只要我在，夜市项目的资金绝对没问题。江先生，终于能帮我了，算我拜托你，一定要来好吗？我看你们谁敢动他！怎么，江先生这是反悔了？你想怎么赌？表哥，这小子玩股票有一手，邪门的很，千万别中他的圈套。我知道，正好最近股票玩腻了，我们玩点新花样。古董怎么样？古董，这不正是宋少拿手的吗？听说他去年还捡漏了一套清代洋呢。江彻这是要输定了，古董这行水深着呢，靠的就真的是硬实力了，说不好就倾家荡产。怎么样，考虑好了吗？好，我跟你赌，但是我有一个条件。
如果我赢了，你必须和叶总取消婚约。他竟然看出来了，而且以后不管是公共场合还是私下里，都不许再为难他和他的家人。可以，这个条件我可以答应你。下周有个古董品鉴会，我们在那里见。如果你能混得进去的话，祝你好运。走。江彻，你不该得罪宋希池的。宋家在海城的实力不容小觑。我知道你是想帮叶君言摆脱宋家，但是宋家的实力真的不容小觑。你手上那1个多亿，对宋家来说根本就不算什么。我的事情不需要你来操心。江彻，你能不能不要跟我赌气了？先不说那个品鉴会要验资，没有10亿的身家根本就进不去。而且你得罪了宋希池，如果真出什么事儿，连我也保不了你。李小姐，一个合格的前任应该像死了一样安静，像你这样接二连三的连下阿彻，该不会是还没死心吧？我只是好心想提醒他，我的人我自然会护着，就不劳烦李总费心了，也请李总注意一下分寸。阿言的意思就是我的意思。我什么时候成你的人了？你是我请来的投资肉，难道不是我的人吗？对了，今天的事还是要谢谢你，要不是你，我也不能摆脱宋希池的纠缠着。那你不跟我说一说你的婚约是怎么回事吗？你很感兴趣？这婚约是和宋家从小就定下的，我根本就没有办法拒绝。叶家也因此获得了长足的发展，所以呢，也更加的依赖宋家。我这些年一直发展叶家，就是为了摆脱宋希池，所以你找到了我，让我作为你们叶家投资人，然后拿到这个奖杯。对不起，没什么好抱歉的，毕竟你也说了，你们一家的资源任我调遣。不过，你真的不喜欢宋希池吗？他那个人表面看着温文尔雅，实际上阴狠得很。他想跟我结婚，也不过是看中了我身上可以利用的价值。比起这种满肚子算计的人，我更喜欢纯粹一点的，比如说你。你上次用一顿饭把我爸妈哄得团团转，现在说这种话是想勾我？那这招有用吗？没用。我之所以帮你，是因为你帮过我。作为报答，我会赢了宋希池，帮你解除婚约。从此以后，咱们两个就两清了。喂，李秘书，你帮我查一下。晨儿，你可回来了。你看到了吗？这些都是妍妍送过来的。哎呀，之前我就跟她随口提了一句我不舒服，没想到妍妍就记在心里了。哎呀，你看看，这是燕窝，还有三参。儿子，你跟妈说说，你跟妍妍到什么地步了？那这招有用吗？妈，人家有未婚夫。有未婚夫怎么了？人家妍妍是个好孩子。还有啊，妍妍跟我和你妈已经坦白了，她跟宋希池的婚约那是家里面给定的娃娃亲呐，她也是被迫的。就是，现在都什么年代了，可不兴什么娃娃亲了。我跟你说啊，我们就认定妍妍了。赶紧算这钱，让她给我追回来，不然这家你也不用回来了。不是，爸，你管管我妈。
我管什么管？彻儿啊，我跟你妈也是一个意思，半年要你娶回来。能搞没？行，我知道了。江先生，新会。我看你们谁敢动他？这好像还是第一次，有人这么坚定的相信我，维护我，这种感觉还挺不错的。哎，冰瑶，你回来了。峰会今天怎么样？你跟孙少……妈，我再说一遍，能不能不要再逼我跟孙强在一起了？我李冰瑶要发展公司，难道只能靠男人吗？我这不都是为了你好？你以前白白被江彻那个废物耽误了好几年，现在好不容易离了婚。够了，妈，就是你们口中这个废物，今天在峰会上足足拿下了9000万，拿下了股神奖杯。江彻他从来就不是一个废物。什么？9000万？这怎么可能？知道了，是叶君野，肯定是叶君野。妈，你还记不记得江彻在国悦酒店的时候就跟叶君野勾搭上，还让我难堪。叶君野有投资天才，他出声才怪。这个废物，之前吃你姐的软饭，现在又吃上叶金元的软饭，真不知道哪里走的狗屎运。冰瑶，你听妈的，你多跟孙少接触接触，到时候……哎，冰瑶，你这孩子。明明已经离婚了，为什么看到他跟别人在一起，我还会这么不舒服？阿姨，好呀。哎，不是妈，这个不是那个你给儿媳妇的传家宝吗？这怎么在？妍妍这么好的姑娘，戴上这个镯子正合适。再说了，这个镯子你早晚要传给儿媳妇了，提前给妍妍戴怎么了？我抽烟机该擦了，你过来帮帮我，我够不着了。阿姨，我帮你。不用不用，有孩的爹都行，你们俩不用管我们。好。不好意思啊，叶总，我妈她没什么坏心思的。我知道，阿姨啊，她人很好。你快尝尝，这是我早上亲手熬的，看看喜不喜欢。叶总，其实您不用这样的，我……你个臭小子！哎，不是，妈！你个臭小子，你会不会说话呀？你妍妍这么好的姑娘，你还竟然这样，还没必要。哎，妈，你放下。我的意思是，我会帮叶总的，不让他费心。这还差不多。走吧。品鉴会不是要验资吗？接下来啊，就该搞钱了。走。好。科润电子到止损项得立刻清仓，这只股还能再涨5个点。再拿个10分钟，等一会儿全抛掉。至于这只股票，他认真做事的时候还挺有魅力的。顺少，江川那边动静特别大，这2天一直在叶氏集团高频的买卖股票，现在已经挣了5个亿了。难道这小子真想赚10个亿去古董品鉴会？喂，表哥，江彻这小子最近在疯狂的炒股赚钱，你看我要不要安排几个人去掏空他手里的股票，给他添点麻烦？不用管他，让他尽情折腾，等他觉得自己快摸到10亿门槛，以为能跟我对抗的时候，我再亲手把他的希望打碎。
这样才有意思。队长，我们现在怎么办？总不能一直看着他挣钱吧？跟着他买，他买什么我们就买什么。等他拉高我的心跑，赚他们。好，我这就盯到他的交易记录，随时跟上。阿彻，最近有笔1名资金一直在跟仓，查到是孙策，我们买什么那就跟着买什么。他倒是会捡现成的便宜。要不要我找人干扰他们的交易，或者买几只冷门股让他们踏空？不用费那劲，这2天我们赚的已经够多了。你去把其他股票资金全部撤出来。但是长生科技的这只股票还没有到你预计撤股的时间，真的要提前撤吗？撤。好。市长，这个把所有的股票资金全部撤出来，全撤了，一只没留。没有，全部清仓。那我们现在是跟还是不跟？跟。这小七也说得很，他清仓肯定有什么原因。我们先跟，全撤了。哼，还好老子撤得快。江浙这小子还真有2把刷子在身上，要是再不进，老子就要亏得血本无归。石头，你看，这只股票还是没跌。长生科技不应该啊，其他的都跌了。去，把长生科技的底细给我查明白，我倒要看看这只股什么来历。师少，查到了，长生科技新研发的一款治疗脑部疾病的一个新药，刚刚发布了临床试验成功的信息。业内检测机构检测，这只股票最少还能再涨80%，甚至有可能翻倍了。好啊，原来这才是真正的黑马。江彻，你这小子也有看走眼的时候。通知下去，把今天所有撤离的资金全仓投入长生科技，他抓不到的机会我们来抓。让他看看什么叫真正的投资眼光。师长，全仓会不会有点太冒险？万一新药后续审核出了问题，冒险？江彻这蠢货都快把肉送到嘴边了，我们还不吃就是傻子，赶紧快去，别耽误赚钱。好，我这就全仓买入长生科技。江彻，你小子这辈子只能靠点运气蹦。这之前我赚定，看你拿什么跟个比。全仓买入，他们上套了。所以你明知道长生科技还会短暂的增长，却还是提前撤出，就是为了诱骗他们把资金都投进来。可是他们要是在长生科技暴跌之前就提前撤出，他们就不会的。我都已经撤了，他们还敢全仓，说明他们足够贪婪。不到最后一刻暴跌，他们是不会死心的。孙翔只是个小喽啰，宋七池才是大鱼。这几天你在富士狂捞10亿，宋七池那边应该已经收到消息了。明天就是股东品鉴会了，准备好了吗？当然。呵，江彻，你还真有胆子来啊！你该不会真以为这种地方是你这种泥腿子能混得开的？至少我是凭自己本事进来的，不像某些人连买股票都要抄别人的作业。你少胡说八道，谁抄你的了？老子眼光比你好得多，用得着抄你的？可笑！哦，是吗？那不如你再看看你的长生科技呢？什么意思啊？怎么回事？我的钱！何秋安，你竟然真的为叶君言凑到10亿了！江彻，你就这么爱他？江彻，你怎么在这儿？这不是你该来的地方。保安！哎，别叫了，
我是正经验资进来的，你再怎么叫都没人理你。还不是附属期刊？怎么可能？这可要10亿资产，连我都要靠我姐才能进。你哪来这么多钱？没办法，运气来的时候挡不挡都挡不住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是叶总，是叶总给你的钱，对不对？你个小白脸，以前靠我姐，现在就靠……马浩，你给我闭嘴！姐，这时候你还护着他，他就是一个……闭嘴！我不想再说第3遍。阿彻，好久不见，你现在比以前变化好大。这么绝情，连个招呼都不打。这不是怕你吃醋吗？江彻，没想到你真来了。短短1周就赚了10个亿，不错，我承认你有资格做我的对手。他一直都这么喜欢装逼的。你不是想要这个吗？赢了我，这婚书双人奉上。好像是真的。你想怎么赌？看到这些古董了吗？我们每人选3件，最终以3件古董的总价值评定胜负，谁赚的最多谁就赢。送来这里的古董真假参半，搞不好就会血本无归，你小心一点。怎么样？看在你是新人的份上，我可以让你先选。那就多谢宋少了。哪有这么蠢的古董，连放大镜都没用？果然是外行，丢人现眼。到底懂多少古董金珠？我一点都不懂。早知道你提前做功课吗？算了，我随便挑吧。输了我给你整整。放心吧，输不了。这选古董得先看釉色、纹路，比如这个瓶子，你得先看。系统，帮我鉴定。清代仙德炉纹饰量少，市场价值约8000万。我懂不懂不重要，重要的是系统这个外挂，有他在，我就输不了。明代和田玉璧玉璧温润，价值约5000万。清代珐琅彩瓷碗，用色鲜亮，价值1.2亿。现代仿冒工艺手镯，价值50。这品鉴会还真的是什么都有。内含传国玉玺，无价之宝。表哥，你看他那样一件一件，连最基本的鉴宝都不用，完全就是在装样子。依我看，他手里的3件都不比你手里的1件值钱。哎，阿强，本来就是，就他那样都没有比试的必要。要我说，你就别等他选完了，你直接过去选，节省时间，本来就是走个场子的事儿。没错，宋少，翔哥说的对啊，您能让这小子先挑，就已经给他添大面子了。你看他在这磨蹭半天，挑了几个破石头，咱要是等他，估计等明年去了。行吧，那我就过去看看。现代仿冒青铜杯，价值500。怎么，你也想选？看了这么久都没看明白，走投无路想抄我的？是又怎么？5000万，买它。你怎么？我先出的价，按照规矩先来后到，这东西归我的。我看你还是第一次来，不懂这里还有另外一个规矩，价高者得。我出8000万。那这个杯子给送上1个亿。你们看，这青铜杯的兽面纹多像商代的风格，要是真的，最少值2个亿。上次拍卖行就拍过一件类似的，最终以1亿800万成交的。这只保存的更完整，说不定还能更高呢。可不是嘛？你看那包浆多厚重，不像是仿品能做出来的，能被宋少看中，说不定还真是件商代珍品。1亿5000万，2亿。怎么，宋少不敢再加了？怕了？你可看好，这可是2亿，你手上也就10亿，确定要为他花2亿？叶总，我如果非要这个杯子，你能否支持我一下？
卡里面有5个亿，江先生的报价我来给他担保。3亿，这杯子要是真的，估计也就值3亿了，再叫价就不划算了。不如抬得更高，坑他一笔。6亿。好。既然宋少这么喜欢这个，那归你了。哎，干嘛愣着呀？给宋少打包好。今天这么多人在，宋少不会反悔。好，江彻，我记住你了，我们走着瞧。刚刚这个杯子我们又不是买不起，为什么让给他？其实我从一开始就没想要这个杯子，因为我找到了真正的龙仔。你确定？当然不是。来，3件齐了，刷卡。你确定？我再想想。一共是3亿元。想什么？这个炉看着还行，这个碗简直就是一眼假。还有这块石头，就像是马路边随手捡来的。你确定？我再想想。我要的就是这个效果，等一下就知道了。先让他赢2把，尝尝甜头，打脸排在后面。哟，看半天选了什么呀？假瓷碗破石头，怎么知道自己要输了，就准备好要饭的工具？是不是破烂儿，得检验才知道。宋少，你敢不敢跟我换一个赌局？笑死！现在知道怕了，早干嘛去了？还换赌约？不敢赌就直说。你要是现在求下我们宋少，说不定能放你一马。我还以为你多硬气呢，敢跟我叫板，原来也会怕输认怂啊！看来你在他心目中也不过如此。不，你误会我意思了。我的意思是，宋少敢不敢赌一个大的？你什么意思？我愿赌上我的全部身家。如果我输了，我手上的10几个亿和我的全部资产都给你。从今往后，我不再见叶总。可如果我赢了，赢了又如何？我赢了，就要你戚少的1半资产。什么？宋家1半的资产？江震，你是不是疯了？你知道宋家1半的资产有多少吗？几10个亿！你不掂量掂量自己，就你挑这一堆破烂货，配吗？既然你们这么有自信，那赌一把又如何？宋少，你敢不敢进来？怎么不说话？该不会是怕了吧？开玩笑，你堂堂宋少怎么可能会怕你？就是，表哥跟他赌，他就会炒点小股，挣来点小钱就飘了。不给他点颜色看看，他是都不知道自己姓什么。就是宋少，他能分得清釉色跟胎质就不错了。您可是从小跟着古董街态度学鉴定的，这赌局刘伟传不亏呀。好，我跟你赌，但我丑话说在前头，要是你输了，必须践行承诺，钱和资产全部交上，以后再也不准靠近叶君言。要是敢反悔，我会让你在海城彻底待不下去。自然。等等，空口无凭怎么行？要是这小子赖账怎么办？必须签合同，把赌约、承诺都写上，省得你小子赖账。江先生，签合同留凭证，你没意见吧？正好，我也怕你赖账。宋七池啊，宋七池，你可真是自觉。当然，我正有此意。现在没什么可多说的，开始鉴定吧。各位来宾，经过双方协商，赌约已通过合同确认。现在古董鉴定环节正式开始，有请鉴定的大师海城古董协会会长王老入场。天呀，居然是王老！王老是古董界的泰斗，平时连大型拍卖会都很难请到他。宋七池居然能把他请过来，你还不知道吗？王老早年受过宋家的恩惠，跟宋七池父亲是挚友。宋七池的古董鉴定本事就是王老一手教出来，两人关系好得很。这下江城输了。王老，麻烦你了。好。这青花瓶是清代中期的官窑制品，釉色温润如纸，
青花色鲜艳不发灰，缠枝莲纹路清晰有力，胎质也很紧实，市场约摸着值价1.5亿。其实啊，你的眼光越发毒辣了。那可不，我表哥在整个海城的眼光可是顶尖的，可不是些阿猫阿狗就能比的。哎，听到没，江彻，1.5亿，比你那个破石头和烂碗，你两个加起来连个零头都不够。他为什么看上去一点都不担心？难道江彻真有把握赢？还是说他对江彻的信任已经到了这种地步？王老，麻烦您鉴定一下江先生的藏货，或许也能给人一个惊喜。什么惊喜啊，表哥，你未免也太高看他了吧？就他这3件里边，挑不出来1件真品。咦，这宣德炉瞧着像是清代早期的真品啊？怎么可能？他一个连古董都不会选的人，怎么可能会有正品？王老，你再看看。你在质疑我？我没有那意思，我就是觉得这宣德炉铜质是封膜铜，触感细腻，还沉甸甸的，不是现代仿品用的什么轻飘铜料，还有这表面的包浆，温润发亮。这一看呀，就是经过几十年自然盘玩产生的老包浆啊，这必定是正品。其实啊，你也算半个行家。我说这是正品，你认可吗？王老说的对，这宣德炉的特征确实符合清代早期真品的标准，我认可。这炉子保存完好，品相上佳，约莫估值1.6亿。1.6亿，比宋少青花瓶还高出1000万，这江彻也太走运了吧！居然真的能选到比宋少还要值钱的真品。看来这一局是我赢了，各位承让。赢了一局又怎么样？不就是靠运气吗？你少在这得意。王老，咱们继续。这玉佩是上等的和田羊脂玉啊，触感细腻温润，雕工是明代典型的拉丝工，纹路流畅，市值1.8亿。1.8亿，听到了吗，江彻？就算你那宣德炉值1.6亿，也足足少了2000万，就靠你那假瓷碗和破石头就想赢，简直是痴人说梦。大家看到了没？这就是外行和内行的差距。江彻他就是瞎猫碰上死耗子，挑对了一件就以为自己了不起了，可结果不还是被宋少碾压在地上？王老，麻烦你再鉴定一下我这个珐琅彩瓷碗。这碗看着颜色不太对，颜色过于鲜艳，花青色颜色也发飘，看着像是现代仿制品啊。假货！江彻，你怎么越选越倒退了？怎么是运气不行了吗？运气用完了呗，废物就是废物，能走到这里跟宋少一起，那已经就是祖坟冒青烟了。哎，这再看就有点不一样了。这表面的颜色鲜艳，还有这碗底大清乾隆年间的标识，字体是典型的馆阁体，笔锋有力。虽然颜色鲜艳了一点，但是触感细腻，是天然矿物调制的材料，不是化学釉。这是一件真品，这是清朝中期官窑珐琅彩瓷碗的真品啊！怎么可能？这碗应该是保存时期受到环境的影响，所以颜色显得鲜艳了点，看着像新的。你看这碗底的开片和包浆，这一看就是老物件的特征啊！拿到市面上差不多也价值1.5亿。这老头还算有点水平。1.5亿又怎么样？还不是比我表哥的玉佩少3000万，再加上之前的那个清代青花瓷轴连屏，你2件加起来一共3.4，我表哥2件加起来有3.6亿，足足比我表哥少了2000万。就是狗腿子就是狗腿子，比不上我们宋少厉害。我们宋少挑的不是官窑，就是上等玉料。再看看你，看了半天
就挑了这，真废。江浙2件都是真品，但还是选的太草率了，尤其是这石头，看着就普通。要是当初挑件像样品的古董，说不定还有的拼呢。可惜，可惜什么？江浙泥土的出身，蒙对2件不错了。宋少是谁？人家那家族那底蕴，江浙比不过宋少，那不还是理所应当？江先生，古董这一行还是得看技术，光靠运气，终究是成不了气。宋少，现在说输赢还早吧？我还有第3件没鉴定，鹿死谁手还尚未可知。第3件有的怎么样？就凭你那破石头，如果你这破石头真是个宝玉的话，那也值不上2000万啊！我看你还是把你那10亿的身价拿出来，否则到时候输的连底裤都不剩了。那我要是说它就是一块珍宝呢？你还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。既然这样，那我就让你彻底死心。王老，劳烦您把我的青铜杯和他的宝贝石头一起鉴定，也好让他看看什么是真正的真品，什么是垃圾。这青铜杯是西周时期的礼器，保存完整，兽面纹雕刻精细，包浆厚重自然。之前他们私底下交易，买家出到3亿，现在市场也稳定在3亿，这是难得的珍品啊。至于这石头如何？这就是一块普通的花岗岩啊，表面没有任何的雕琢痕迹，实质也普通，这根本算不上什么珍宝，严格来说，连古董都算不上。看到没？看到没？这就是个普通的石头，你这个泥腿子还敢跟我表哥比？就是，人家宋少的青铜杯是价值3亿的国宝，你那块破石头连1块钱都不值，之前还嘴硬，现在打脸了。那我要是说它就是一块珍宝呢？还珍宝？你怎么不说它是皇宫里的一块玉玺啊？江彻，都这时候了，别再装疯卖傻了，人家王老都亲自鉴定过了。说这就是一块普通的花岗岩，你现在再怎么嘴硬，也改变不了事实了。张先生，其实你头2件藏品选得非常有眼光，也看得出来您对品鉴有一定的天赋。但是至于这块石头，它就是普通的花岗岩啊，这次您是真的看走眼了。江先生，石头就是石头，再怎么嘴硬，它也变不成珍宝。就像某些人，哪怕一时得意，最后也会被打回原形，因为这就是他的命，是吗？那如果说我偏不信命，还不信命？你还想反天不成？如果你真能把这石头变成珍宝，我把我的头揪下来给你剃。这可是你说的。寄命于天，寄寿永昌，这是传国玉玺。我的天啊，竟然是传国玉玺！这东西不是很早就已经失传了吗？怎么会在这里出现呢？这玉玺要是真的，那简直是轰动华夏的大新闻啊！这简直难以置信。王老，你仔细看看，传国玉玺失传多年，他怎么可能会找到？是不是弄错了？不会错的，这料子是上等的和田羊脂玉，触手温润细腻，龙纹是汉代的游丝毛雕工艺，每一笔都细如发丝，却力道十足。印文和史记当中记载，传国玉玺一模一样啊，这就是传国玉玺啊！这就不能用金钱来衡量了，这是国宝中的国宝啊！这不可能，这怎么可能会是玉玺？这不可能！江先生，是我眼拙了。一开始我只看到表面，就断定这是普通的花岗岩，实在是惭愧了。您能不能说一说，您是怎么知道这石头里是藏着玉玺的？王老，鉴定古董呢，讲究观其表，辨其里。
你只观察到了它表面上的质地，却没有发现它的重量是普通花岗岩的3倍，而且石身表面上有一道特别隐秘的细线，那个呢是人工拼接而成。这个是古人为了防止氧化，用石头包裹。是我一时大意了。还有那个青铜杯，你只看到了它的表面的竖面纹和它的包浆，其实你没有看到它的杯底有一道特别隐秘的裂缝，而且这个包浆是人工化学制药而成，所以它并不是什么稀周珍品，而是个假货。不可能，这杯子我明明5000万买它。是你先叫价，逼着我跟你抬价，要不然我怎么会看都没看见我就拍了？你是故意的。你想说什么就是什么吧。如今胜负已分，宋少，你的赌约该履行了吧？表哥，要不我们赖账？我们不认的话，他拿我们也没办法。蠢货，他手上有合同，还是你非得让钱？那怎么办？这可是宋家一半的家产，要是给他，宋家完了。江彻，我承认这次是我技不如人，但我宋家的资产……打住！您只要承认您输了就行，其他的我不想听。我的合同上有您的亲笔签名，还有手印。在场这么多人看着呢，您不会想赖账吧？宋其实，愿赌服输，现场可有这么多人都看着呢。光流动资金就这么多，这宋家也真是有钱。剩余的房产、豪车，我会让助理陆续过户了。那就多谢宋少了。等等，还有什么事？婚书呢？恭喜你，从今往后你自由了。谢谢你。好了，这边没事了，我们回家吧。好。哎，江先生，请留步。您既能看出石头里藏有玉玺的奥妙，又能看破这青铜杯里面的破绽，真是英雄出少年啊！老夫自愧不如啊。王老过誉了，我就是运气好，加上注意到一些细节而已，主要是系统给力。哎，江先生，您太过谦虚了。今日一见，让我知道之前的鉴定有多浅薄，能否留个联系方式？日后如果遇到拿捏不准的藏品，也好向您指教一二。王大师，您客气了。这个是我的名片，后续如果你有什么鉴宝难题，互相交流的，可以随时找我，我们互相学习。好，谢谢江先生。原来这才是真的他吗？有魄力，有眼光，我竟然从来没有真正的了解过他。表哥，怎么办啊？我们到时候一定会被董事会责问的。那就不让他们知道就好了。啊？在他们知道之前，让江彻把钱都吐出来就好了。李浩，有事交给你办。以后啊，这玉玺、炉子和碗就放你这儿了，真不错。算了，你还是拿回去吧，这可是无价之宝，要是磕了碰了，我可赔不起。阿特，不好了，你
你爸被车撞了，你快来医院！妈，阿策，你们可来了！妈，什么情况？你爸今天在小区里面走着，突然有一辆黑车就窜了出来，幸亏是没撞到，就是骨折了。你说这光天化日的，怎么会出现这种事儿呢？阿姨，你先别着急，你看清那个司机的长相了吗？我看那个司机戴了个墨镜和口罩，别的我都不记得了。妈，别着急，儿子，别着急。喂，好，我知道了。小区的监控被黑了，这一定是宋希池的手笔。走，去公司。他敢动我爸，我绝不放过他。这一次，我要让他和宋家在海城彻底消失。王总监 ，AD 的商业综合体项目，宋家给的报价是每亩800万。你现在去联系甲方，我们出到每亩850万，并且承诺免费帮他们建设周边绿化设施。记住，务必拿下这个项目。明白，我现在就去联系。李经理 ，B 公司的新能源合作案，宋家答应给他们10%的利润分成，我们给到15%，并且派我们最好的技术团队过去支持，让 B 公司终止和宋家所有合作。好的，江总，我马上去办。江总 ，AD 项目甲方已经同意跟我们合作，正在准备签约。江总 ，B 公司已经终止和宋家的合作，决定跟我们签约。你这样大面积截胡宋家的项目太急了，我担心宋希池会狗急跳墙。我要的就是他们狗急跳墙。宋总 ，AD 的商业综合项目被叶氏截胡了，甲方已经跟叶氏签约了。宋总 ，B 公司也终止了我们新能源合作方案，转投叶氏了。废物，一群废物！废物，一群废物！连几个项目都守不住，要你们都是干什么吃的？宋总，董事会发来问责函，说公司最近亏损严重，要罢免您的公司总裁职务。系统，宋希池什么时候会动手？检测到宋希池将在10分钟后到达夜市，伺机动手。阿言，我想起来，家里有一份之前我整理过的投资笔记，对咱们项目十分重要。我先去拿一下，你在公司帮我盯一下，记住了，千万别离开。知道了，你路上自己注意安全。检测到宋希池在您身后30米处，正慢慢靠近你，请宿主做好准备。江车，去死吧！小心！喂，110吗？巷这边有人持刀伤人，你们快来！报告！别动！你哭什么？我就一小口。你故意的，你知道他要来找你，你故意引他上钩的。江彻，你混蛋！我真是冤枉啊！我又不是神仙，我怎么知道他什么时候对我动手？这真是个意外。行吧，你说什么就是什么吧。陈秘书，我表哥呢？宋总被解除职务以后就离开公司了，之后再也没有见过了。怎么办，强哥？发消息也不回，打电话也不通，宋少不该不会出事了吧？快收拾行李，买最快的机票出国，再晚就来不及了。宋希池对他的犯罪事实供认不讳，
我们查到孙阳和李浩是他的同伙，之前共同谋划了你父亲的车祸，我们已经派人去抓他们了。果然是他们。队长，孙启志和孙霞已经离开公司了，家里也没有人，应该是见势不妙，已经跑了。系统查一下他们在哪。检测到宋七池和孙翔正在前往海外国际机场的路上。我知道他们在哪。往哪跑？怎么发现我的？不可能！我明明已经伪装了。我没杀人，是宋继池让我做的，不关我事，真的不关我事。江彻，又是你！我打死老子不会放过你的！狠话还是放到牢里再说吧。带走。阿策，在你爸身体恢复的差不多了，你和妍妍的婚事儿是不是该提上日程了？是啊，我还着急等着抱大孙子呢。妈，不着急，我们再准备准备。江彻，好久不见。你最近还好吗？我挺好的，谢谢关心。我弟弟的事，抱歉。我不需要你的道歉，法律自会有裁决。你还有别的事儿吗？你放下了？我根本就没有把它放在心上，谈不上什么放不放下。那你怎么还不跟我结婚啊？我看你是超在意的好吗？你说什么？没什么。叔叔阿姨，我们回家吧。好的。